家好，风光和声声，开启全新一天 vlog。今天呢，我来到了素里哈，跟我的一个卖家客户的租客来沟通一下关于搬走的一些事宜。那我知道很多小伙伴其实在卖房的时候都会遇到什么这个各种各样的问题吧。那我觉得其实很关键的一个事情呢，就是一个沟通吧。我觉得大家互相体谅，毕竟确实是站在不同的立场，但是大家也都是有感情的人嘛，我觉得还是一切重在沟通。当然了，我觉得其实在房子本身出租之前，那我们其实最好啊，我认为啊，最好就是找专业的团队帮你去找租客，帮你去打理这个平时的日常。我觉得这个是既省心，虽然确实花了一点钱，但我觉得真的是很省心。不要把最后的问题留到最后一刻。举个例子哈，我其实之前帮客户买房子也是有租客的，租客看房很配合，然后租客最后搬走也很配合，不光配合，而且最后还是提早走的。大家就想嘛，他们当时也是比较专业的管理团队啊，去选筛选租客，然后签订租约，沟通，所以一切还是非常的顺滑的。所以我觉得很多事情啊，这个在最开始的时候就把它规划好了。最近也有一些客户跟我沟通，就是问我关于租客的一些就是租房的一些问题，比如说锁能不能换呢，这样那样的问题。我觉得其实都是在最开始没有真正的规划好，导致后来呢会出现一系列的问题。所以啊，总结起来一句话，专业的事情呢还是给专业的人来做。其实呢，我之前也帮房东处理过一些租客的问题哈，其中比较严重的一个呢是他不光不按时交房租，而且呢就是不搬走，拒绝搬走。没办法，当时我们是走完了整个的一个租房的这个流程，一直到最后请法警把他们请走。怎么说呢，我觉得在这件事情上来说呢，不管是房东还是租客呢都不是赢家。我也不希望以后可以出现这样的情况，所以我劝很多的房东哈，宁愿这个空几个月也一定要找到最合适的租客。当然了，选择合适的租客其实有很多的方法哈，以后呢可以做在一些线下活动里面，我跟大家详细的去讲。我可以跟大家讲一些细节哈。当时呢，这个租客呢，就是开始出现这个晚交房租，用的理由呢，当然是白人哈，用的理由呢非常的奇怪哈，就是什么这个银行被盗了呀，然后正在处理这个事儿啊，人在外省啊，回不来呀。然后他负责交房租，他老婆负责这个日常其他开销，所以他希望他来去处理这个事儿。那我们房东呢其实也是比较这个 believe 比较有这个信任，接着我们华人也都不想多事儿嘛，就说啊，那你这样的话那行，当时已经晚了几天了，后来呢就是把钱补上了，但是转个月呢也 OK。 然后但是再转个月之后呢又出现问题了，就是说这个就开始非常的夸张了，说老婆的妹说他妹妹死了，在医院里重车祸，什么又在外地赶回来等等一系列的，说这样那样的。然后呢拖到了月中才把租金付上。当时呢我们就觉得他这个应该已经开始是这个非常严重的违约的行为了。那等到了第三次，他说他老婆这个昏迷不醒，得 cancer 了，这个就非常明显是问题了。但是我们没有给他任何机会，基本上他第三次第一天没有交租金的时候，我们就直接issue了一个 10 day notice， 告诉他你给我搬走，对吧？你如果10天之内不付钱你就搬走。然后结果呢他10天之内确实没有付到，然后我们紧接着就向法院申请让他搬走，最后法院就批了。批了之后呢，我们就给他这个贴条啊，给他本人呢，告诉他搬走，对吧？但是他确实没有搬走。然后我们呢就动用了法警，在一个没有事先沟通的一个日子里面，直接进去把他们给轰走了。其实我觉得对于租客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损失。为什么这么说呢？我认为如果想要保持一个好的工作状态，你需要一个很稳定的生活环境。不管是从一个物理上的这种吃喝的这样的居住的睡眠的，那在情绪上也应该给你提供一个很好很好的一个稳定的情绪的环境。那么他们直接这样被法警轰走，
对于他们来说，肯定工作上会非常的受影响。但是你早知现在，何必当初呢？对吧？你按时的去付房租，或者说你租不起了，你说，哎，我现在开始去找更小一点的房子。哎呀，所以说有的时候，真的是也是没有办法哈。在这里呢，我还是呼吁广大的这个房东哈，还是说尽量筛选出比较优质的租客。那我觉得这个也不能因为一两个租客闹成的这个事情啊，就把整个租客们都给这个抹黑了，我觉得这也是不对的。因为我们平时遇到的一些问题，就包括我现在跟大家举的例子，都是一些不好的租客。那也有好的租客嘛，对不对？比如说我们今天沟通的这个租客就非常的好，非常的支持。那我觉得这样的沟通就是非常的有效。那我也希望可以在租客的这个立场上呢，帮他们多去思考，给他们提供更多的这种情绪价值，或者是这个其他方面的一个找房的价值吧，就是这么个意思吧。